记者苏永耀台北报道，农历春节将届，为卫冕国军官兵辛劳，蔡英文总统今日上午在国安会秘书长严德发、国防部长冯世宽、参谋总长李喜明等人陪同下，卫冕空军防空暨飞弹指挥部第611营第一连海军海风大队及陆军关渡地区指挥部机部三营。蔡英文抵达后，先听取行程暨任务简报，随后是岛天宫飞弹系统、阵地战备及核防战备演练等，了解国军平时训练及战备演练情形。是指春节前夕，总统出示岛官兵生活设施，也请颁加蔡金，表达慰勉与肯定之意。午间与海军海风大队重要干部及官兵代表会餐。蔡英文致辞表示，这个星期二深夜花莲发生震灾，国防部在第一时间就成立灾害应变中心，动员兵力投入抢救工作，对于国军的高度效率给予高度肯定。蔡英文说，这个礼拜也遇到了寒流，特别是北部的气温很低，确实很冷。不过不管是什么天气，不管肩负着什么任务，部队的弟兄姐妹都精神抖擞，严守纪律，坚守岗位，这就是中华民国国军的坚强战力，代表守护国家、守护人民安全的决心。这些表现也成功赢得了国人的信赖。蔡英文强调，年节将近，国人同胞在团圆过节时可以不用担心安全，能够好好过农历新年，原因只有一个，就是因为有国军24小时全年无休的坚守岗位，才有坚不可破不打折扣的国家安全。用一句简单的话来说，就是只要有国军，人民就安心。蔡英文说，今天他不只是落军行程，也要代表国家社会感谢全体的国军同仁们。过去的一年，政府在国防改革工作上做了很多，新的一年一定会继续支持国军，支持部队。